那 ECOWA 这个协议，我们认为是对基层台湾人民的民众，那跟一般啊中产阶级的民众是不利的，是会受到压迫的，是经济剥削的一个设计，所以我们反对 ECOWA。那我们基本的要求就是 ECOWA 这么重大的议题，应该交付给人民来公投，因为立法院有权按照现在的公投法，可以决议做成公投的决议，交付人民公投。我们希望立法院在 ECOWA 这么重大的议题上面，不要做行政院的橡皮图章，应该交付人民公投最后做决定设计。我们这次的行动希望能够让国际社会了解台湾人民对 ECOWA 有不同的意见，有反对的声音，所以我们希望这个做一些努力呢，在立法院要强行背书的这种情况之下，可以向国际社会表达我们反对的声音。谢谢。所以 ECOWA 签订之后，对于台湾的生存发展来讲，可以说是极重大的这个关键，而且也可以说对台湾的生存发展跟主权来讲是极大的伤害。在这种情况之下，当然要人民决定啊。所以2300万人的那个全台湾的全土有2300万人决定，怎么决定？当然要公投啊！我们所有这些团体都要站出来。其实我们维护的只是什么？台湾的基本的民主、自由、跟法治、跟人权。我们这么卑微的要求，马英九政府都一再的反对。我觉得这样的政府，当然到最后人民是要推翻，而且也不能够存在的。台湾的这个劳工阶层、农民阶层、中小企业，啊，甚或有多数的年轻人，对 ECOWA 的签订是抱持高度的疑虑跟不安，对 ECOWA 的签订是抱持的高度的疑虑跟不安。第一个目标在年底五都的选举。我们透过我们基层的说明会、基层的组织动员，要让国民党在年底五都选举得票率不过半，在五都选举让国民党的得票率不过半，让马英九不能够用国民党的得票率当成掩护，制造假象。第二个目标，明年立委选举让国民党的席次不过半，让国民党席次不过半，才能够让立法院真正的代表台湾的民意，照顾台湾人民的利益。第三个目标，2012年终结马英九政权，唯有终结马英九政权，才能够彻底解决目前台湾所面临的重大危机。没有签 ECOWA 就会变孤岛，但是签了 ECOWA 之后，你就变成中国的一个岛。啊，看你是选择多几位啦。啊，虽然孤岛，咱老早就是一个孤岛。咱退出联合国之后，我们就是已经被边缘化。但是我们有没有真正的被边缘化？我们只要努力的话，人民要努力的话，我们就有路可以走。对，刚才我也已经说过，经济的路线有点多了，好像你社会主义走不通的话，又资本主义走不通的话，又有全球资本主义，你看你走哪一条路？我们只要走把全世界的一个路，向世界的一个路，并不是走进中国的路，那我们绝对不会是一个孤岛。因为我是希望讲哦，咱的媒体会当到帮忙，甲一寡这边活动的内容，稍微报道一下。阮伫中山南路甲济南路两边啦，哈，所以应该是兵分两路啦，啊，中山南路这边就是
由台湾国家联盟做总召集啊，哈，我们整个活动也是台湾国家联盟总召集。那走路啊，得手柄一柄啦，啊，就是台湾独立建国联盟啦，哈，啊，台湾国家联盟啊，丁丁啊，可能台湾团结联盟，因为伫中山南路啦，啊，阮这个团体叫做台湾绿盾，包括公投户台湾联盟、台湾北社、台湾客社、医社、台湾教师联盟、908台湾国，啊，上面一边一国连线啦，啊，阿扁俱乐部，阮会伫右线哈，伫嘉扁啦，啊，所以阮是希望讲会当敢小可报道一下，互民众啊，一寡无接到通知的民众要来参加这团体，都来找团体就对啦。阮的团体有人伫现场服务啊，啊，阮的方式就是你看伊。那就讲，深早到暗时啊，十一点，阮就是对到暗时啊，十一点啦。啊，伊若五点休困，阮就五点休困。隔天才过来，阮中间无要过暝啦，啊，就是唔免足辛苦的。啊，但是嘛是爱这个强烈表达我们反对的意见哈，就是讲如影随形啦哈。因为我是感觉，互国际社会了解台湾人民，唔是像中国国民党马英九咧宣传的，大家拢无意见啦。阮是非常反对黑客化啊，所以这点还有咱媒体啊特别了解，感谢。啊，我们详细的新闻稿在下个礼拜一十号那天会再分发啊。不能把钱掏了。哇哇，黑客化要公投啊！哎，加进来，加进来，来，辛苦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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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辛